不少人睡觉会打呼，有的声音大到就像打雷，不仅会把自己给吓醒，更是吵得枕边人难以入眠。而造成打呼的原因是喉咙中支持软组织的肌肉放松，使得呼吸道变小，甚至关闭，造成呼吸困难，身体自然增加喘气，进而发出声音。医师表示，睡觉打呼很可能是合并程度不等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严重可能会导致中风等心血管疾病。我们在晚上长期缺氧的状态之下，你血管会自由基增加，血管会硬化，那就会高血压，血脂肪又会增加，这一连串的就会造成后续的中风跟心肌梗塞的发生。一直呼到我睡醒，我吓一跳。我隔天起来的时候，很不舒服，一直想，所以好像没有精神的样子。据卫福部统计，全台患有呼吸睡眠中止症的患者超过40万人，但有近90%未积极接受治疗。常见症状除了打呼，同时也会因为睡眠品质下降而影响代谢功能，进而伴随肥胖以及白天头痛、嗜睡与注意力不集中等问题。长期下来将严重危害心血管健康。建议患者除了减肥减重，也可以借由功能性鼻整形增加呼吸道畅通，或是使用正压呼吸器撑开呼吸道。的气流从鼻子进去，那就由鼻子到喉咙，那再到我们的气管，那让这个整个呼吸道在睡觉的时候维持通畅。其实这个大家把它想作是有一个人晚上在帮你的喉咙做运动。经研究显示，有超过50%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在接受手术跟呼吸器等组合治疗后，能有效改善睡眠品质与心血管代谢功能，减缓不适症状。但专科医师强调，最好的治疗方法还是减肥减重，保持健康体态才是最好解方。《原视新闻》台东市采访报道。